因应新冠肺炎疫情飙升，台北市开设区级关怀中心，服务轻症或无症确诊者。上线两周，照护的人数已有5922人，进线人数也有2591位，但目前服务的工作人员只有355人，工作量非常大，有时无法顺利接通，要请大家耐心等候。副市长黄珊珊也在防疫记者会同证民众进线大多会问的题目回答。有时候可能电话没有办法那么顺利的打接到的话，也请大家耐心等候。但是我相信区级关怀中心的电话应该是都打得进来的。那目前为止，大部分的民众会询问的问题，我们会诊了一下，比较多的就是确诊的民众反映他已经上了大平台填写同住家人的密切接触者，但是家人没有收到居隔的通知，造成职场请假困难。那我们要再次呼吁，因为确诊者非常的多，那现在从5月1号开始，昨天开始，中央的平台回报平台也已经上线，所以只要接到中央的简讯，我们希望所有的确诊的民众就可以上网去填报你的基本资料，还有你的同住家人，还有你的接触密切接触者。那这个系统，中央的系统，它就直接会连接到居隔者的系统，它会直接开居隔书。如果你没有上网回报的话，可能就要在等后续的相关的作业安置的时候才能提到，所以上网回报的速度会影响到居隔书开立的 快慢。所以第一个就是希望大家都能够上网回报以后，你在上面填报你的居隔的对象，然后它就会自动连接到 Trace 系统的居隔书，会 主动开立相关的电子居隔书。那我们这边的回答就是，确诊者人数众多，我们关怀中心会优先处理确诊者的居家隔离跟安置，所以这个时间差一定会发生，所以要麻烦民众先通报职场的防疫长，然后依照职场的防疫规定办理居家办公或者是向公司请假。那5月1号的部分就请大家填写中央的简讯系统，再由中央直接开居隔书，这个就以后就不会再透过相关的地方政府。第二个问题是，有一些民众，他们在很多长辈，他们其实没有症状，所以75岁以下的长辈依照现行中央的规定是必须要安置到医院去的。那很多人表示说，75岁以上长辈因为没有症状，他不愿意到医院来安置。那目前我们关怀中心的处理会优先处理收案住院，但是当事人如果坚持不愿意入院的话，我们会安排视讯医疗后确认，由医师评估后才会同意你的居家照护。所以还是要请75岁以上的长辈，有状况的还是要跟我们配合我们安置人员的安置到医院。那如果特殊没有，你可能没有症状也没有什么问题的，可以希望在居家医疗的话，居家照护的话，我们会安排视讯医疗，完成确认后才会让你在居家照顾。那很多民众最常问的问题就是快筛阳性怎么办，那其实我们还是要强调不要慌张，戴好口罩，包好检体，然后步行或自己亲友或骑车或者是亲友驾车，那包好你的快筛阳性的试剂，就近到医院的急门诊来做 PCR。另外，各区级关怀中心昼夜数量非常大，居户关怀包或居隔快筛剂的发送都是委由物流寄送，一旦收到中央名单，就会立即安排物流寄送，但从中央系统到安排物流需要2到3天，要请民众耐心等候。记者温俊台北报道。